大家好，我是交通小王。今天在高速服务区休息，发现了一个运送车辆的汽车，拉了一车小米速七。没看见过实车，我操！往哪拉呢，师傅？长沙。往长沙拉。他这个是北京生产的吗？对。哎，我交付了。一车小米啊，实车是太漂亮了，确实漂亮啊！哎呦我去！外观确实漂亮啊，看着比保时捷还牛逼。大轮毂，米其林的24540R 20寸的轮毂，在河南许昌的一个高速服务区休息。实车，绝对大气。各种颜色都有啊。这么快都交付了，上市即交付，特别是上面的绿的，很扎眼呢。看看后屁股，后屁股也挺好看。拉到湖南长沙的。这车侧面特别好看，一共拉了8辆，全是拉车的，全是新车。这边拉了一车奔驰，各式各样的车都有啊。高速服务区，以后国产车越来越厉害了，外观和性能秒杀合资车。中国汽车的崛起全靠你们啦！正面发现一些坦克，330，据说 3.0T 的，不是300，上面是长城坦克越野呀。这是新车没挂牌的，刚上市的，不知道多少钱呢？据说30万左右。拉了一车330，今天清明假期第一天，高速免费，跑了1300公里了。今天还要跑900公里，一共2000多公里。上车出发。